安达们，我和苏荷今天煮牛棒骨了，牛棒骨也熟了，看看这个流出来这个油，黄黄的，熟了。苏荷，下来捞吧。骨头太大了，牛骨头。看苏荷，这里面全是牛骨髓，这可香了。你姐咋还不来呢？说去齐里买菜去了，要过来吃肉呢。应该快来了，这天都黑了。吃吧，给。哎，苏家妹妹过来了。啊，回来了吧，小哥哥。快快快，往上坐。哎呀，今天真冷。快喝碗奶茶。这肉煮了一下午了，就等你了。哎呀，我以为你不来了呢。哎，苏哥，你多长时间没跟你见面了？哎呀，这是多长时间呀？苏哥一直在我这儿呢，哪儿都不去。怎么站你这儿呢？嗯。每天早上走到这就走了，嗯，晚上黑黑的也不回去，原来在你这儿呢。嗯，来来来，哎呀，吸骨髓就等这一口呢。哎呀，这骨髓咋样，香不香？哎呀，这骨头煮好了，香。猪哥也可爱吃了，是吧？就是，太爱吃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可以，我也来一块。别看这个全是骨头啊。这里边就吃这个东西，哎呀，苏荷，家里那么多活，也不说回去帮我干点，今天得跟我回去啊。对，你得跟姐姐回去了，那么多活呢，姐姐累的干不过来啊。大秋哥，我吃好了，吃好了。苏荷，走回去啊。哎，苏荷，跟你姐姐回去啊。走吧，苏荷，走。哎，苏荷，你姐在这等你呢，快回去吧，快回吧。天天没招架。苏荷，你姐在这等你呢，快回吧。回去吧，这么晚了，你姐不能自己走回去吧？这么天黑了，快点。这么晚我敢回吗？这咋了？要不你就把我送回去，你再来。行吧，苏荷，快回去吧，那就。那大头哥就麻烦你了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